当初也是有凡尔赛和那个凡尔赛的屈辱，后来他希特勒又重新壮大起来，但是他就是不知节制，不断扩张，本来可以正好这个时候可以成为富强国家，但是他自取灭亡。希望中共政权也没这么笨呢、啊。谢谢陈先生，山东张先生电话，山东张先生。我是这样看的哈，这个武器这个东西是人造的，也是人使用来的啊。到底武器用在什么方面，主要还是靠人力，以人的意志来的啊。所以目前台海关系是非常好的一个时期啊，而且越来越好，我相信会越来越好。在这种情况下，硬要说中国在这个国庆展示武器啊，是为了针对台湾的或者部分针对台湾，我觉得这简直是无稽之谈啊。这是个不是问题的问题，就像刚才前头那个台湾有个同胞说的那个话，好像他要老是戴着一个有色眼镜在看这个问题，老是中国有点大陆有点什么发展，有点什么就一定要跟对台湾造成威胁，从这个角度来看问题，我觉得是呀很不合时宜了，有点离多少年的老套的，能不能改一改了？现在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中国现在武器装备的水平啊，这个军事专家看呀，比西方国家那是差的也相当远了，据说最多能差的几十年的水平，所以中国这点实力，这点军事力量，对世界不会造成威胁的啊。但稍微懂点军事常识能知道，中国这些军事实力还是为了保卫祖国，保卫这个世界和平，保卫国家安全。好，所以这个问题的话，我认为像这些问题的话，不必对中国展示一点点武器产生什么是威胁论，我觉得这是不应该的啊，应该非常理智的看着，公平的公正的看待这个问题。好，谢谢张先生，这是我的看法啊。下面是台中姚先生，姚先生你好。台中的姚先生。哎，我是台中的姚先生，我综合天时地利人和，用高度广度深度啊综合一下我以下三点看法。第一个，十一见证六十周年庆啊，实指国共历史上的第三次合作，双胞胎兄弟的生日啊，彼此祝贺，不违反中华文化的道义责任。第一点。第二点，江山代有才人出，出在海峡两岸间，出将入相安邦定国，内圣外王，这是中华民族的共同资产，更是全球各地人类的幸福基石，这是第二点。第三点是展望未来，京台高铁正在兴建中，和平发展全球希望，人类的和平跟全球的经济海啸的解决都有赖中华文化的开花结果。谢谢。谢谢姚先生。下面是四川的段先生，段先生好。四川的段先生，再说一遍，四川段先生好。那么河北张先生，听得见吗？听得见。我想国庆六十周年的时候，我想作为中华民族来说，应该反思反思，两岸都应该反思反思自己，因为我们的民族太喜欢陶醉了，什么勤劳勇敢了，但是从台湾角度来说，应该反思为什么丢掉政权，这不是偶然的，军事是政治的继续，所以说失掉大陆呢，不光是军事的问题，政治上确实国民党在大陆确实腐败，不得民心，这是事实。但是反思，从大陆一部分反思自己，前三十年，后三十年是吧？都存这些问题，像嘉宾你们说，人所共知的，就是反思自己，都要执政党都要反思自己，而且不要互相指责，就要学人的，互相学点先进经验，好的东西，像台湾发展好的东西，台湾也学大陆一些好的东西，互相之间呢，我想中华民族才会有希望。谢谢。好，谢谢河北的张先生。下面是不是请蔡伟教授来做个回应？蔡伟教授，刚才几位刚才几位听众朋友讲的都蛮好的哈，我想特别回应一下，就是说其实两岸双方哈都不要相互指责，应当彼此欣赏对方，肯定对方的一些成就。
那刚才山东的这个张先生也特别提到了哈，中国发展这个台湾有些人当然带着一种比较强烈负面的态度，认为就是威胁哈。我自己常常跟外国人在讨论问题的时候，我也常常跟他们提议，为什么有些国家这个成长茁壮崛起就不是威胁，只要中国一成长就是个威胁呢哈。这些有关国家的这些外交官员哈，有时候也被我问的这个僵在那个地方，很难处理。基本上我觉得中国人相对来说不是一个喜欢侵略的一个民族哈。我们现在尤其又强调这个和平和解和谐这些观点。那中国大陆现在的问题是在西方国家来看哈，他们可能觉得就是说中国大陆有特殊的政治制度、意识形态、价值观念，他们希望把中国融入这个国际社会，接受这个国际行为准则哈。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那有关中国大陆军事发展，我也不完全认为就是针对台湾而来哈，它有更大的这种国家发展战略目标。中国大陆希望建立这个远洋哈，我们叫做南海这个海洋力量哈。这个从整个中华民族的角度看起来哈，你也不能够说它是没有道理。但是就是说中国大陆可能既然现在没有这么强而有力的或者是可以预见的这些外国势力的介入或者是侵略中国大陆哈，这个是不可想象的一件事情，所以是不是在目前这种情况之下，适度的裁减兵力哈，然后进行高科技的这个国防科技的研发，我想这个可能是一个比较正确的方向。另外，当然我们也知道，中国大陆曾经一再的承诺哈，他说他这个永不称霸哈。如果在这种情况之下，适度的更让国防透明化，当然没有任何一个国家的国防是完全透明化的哈，即使美国我们也不认为它是它像它讲的那么样的透明。但是如果中国大陆可以在这个合乎国际行为准则的这种前提之下，让它的国防、让它的战略更加的透明化，我相信这个有助于不只是改善中国大陆跟西方国家之间的这个问题，也能够缓解台湾一些特别对中国大陆有猜忌的这些民众啊那的这种疑虑。我想这个可能是将来双方面需要好好的思考的一个问题。好，在把主持棒交给博弈之前呢，我想请简单的问一个问题，蔡教授，就是您刚才谈到前30年后30年如果从一个角度来说，不管是哪个30年，好像这个大陆总的来说对台湾的立场呢并没有改变。如果我们再谈今后30年的话，您觉得今后30年或者是有几种选择呢？一个是或者是放弃对台湾的主权要求，或者是两岸走向某种形式的统一，或者是还有其他什么呢？蔡教授，你这个问题还问得真好。这个其实我们常常在跟相关的国家在讨论这个问题哈。大家常常问就是说将来的15到30年哈，他们讲长期大家都不在了哈，就讲中短期哈，短期太近了，就讲一个中期哈，15到30年台湾到底怎么样子面对一个日渐茁壮成长的一个中国大陆哈。你在经济上可能两岸会更加紧密化，那政治上我想孙先生还有我们的听众朋友尤其是大陆的朋友大概应该很明了哈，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他我们在大陆讲统战是一个正面的词汇，但是在台湾认为是一个负面的东西。那中国大陆他是常常讲说。